这里，在这里等你。我们不一样，虽然会经历不同的事情，我们都希望来生还能相遇。年轻人啊，就是要多努力，多动手，幸福的生活才会有。要多勤快，多干活，才能娶个好老婆。我像你们这么年轻的时候呢，每天工作30个小时啊，都不觉得累的。哎，老板，一天不是24个小时吗？这个叫丢卡。